我们组织了那么多次搜山行动，全失败了。这洪水倒给他们逼出来了。主龙帮，他们明要从山区转移庇护货进芒市。对巴黎集团下了司令，一个小时后出发。刚刚接到总部通知。 岩龙水库会在4个小时以后泄洪，4个小时之内必须完成任务。